嗯，啊，小狗，你怎么在水沟里？还这么小？要不跟我回家吧？赶紧擦干，慢点吃，以后就由我来保护你。这么好的天气，当然是来游泳了。豆子，你去一边玩去吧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不好，抽筋了！啊！救命！谢谢豆子，是你救了我。勇敢的小天才。